水阁好，国清解水2句含你做参考。解水，解文说理。好，朋友，咱搁来研究台湾地号名歌这本歌册，但是作者谁嘛唔知呢？不过内底咧编地号名真奇卡。见面头一句咧讲有钱佚佗真自由，游览有来台北州，十指家人甲野柳，东港有透小琉球，南投德山透嘉义，游览平湖坐飞机，台中丰原透后里，咱书号名红头丝。吼，干那介绍地号名就讲袂完啦。有影哩，有钱佚佗真自由。见面你讲台北州，台北州这日本时代的称呼。不过这本歌册国先甲研究起来，前回解文说理有甲你探讨，应该是超20-30年前开始是行坐游览车到卡拉 OK 车顶唱歌游览一日游，迄个时代人编出来。所以啊，这个编歌的人原来真有灵感。伊就会晓倒讲南投德山透嘉义拢中部的地号名，但是伊为着倒句要讲基游览平湖坐飞机，表示平湖是外岛。过来倒到尾来讲咱书号名红头丝，不过遮吼，我表示一个无共的意见，因为无论漳州、泉州倒一方面的腔口，咱书红头丝拢无人咧讲丝啦，所以为着倒句硬甲拗落啦。无要紧，继续来甲听，讲南北二路行有头，下头恒春甲满豆。丽水田中透宝岛，屏东古早是阿狗，台湾庄名捌袂了，新家各过烦啊了，后人万里甲通宵，南投有透军功了。来讲丽水田中甲宝岛，这种中部地号名，尤其彰化的田中古早做田中，你知？屏东古早是阿狗，哪会跳遮远？哪会跳南部台湾尾？就为着要斗句呢？阿狗斗宝岛呢？当然啦，这个作者伊嘛讲台湾庄名捌袂了，新家佮过番仔了，这种小地号名哦，拢毋是讲县，毋是市，毋是乡镇的哦。新家番仔了，佮有南投的军功了，这种国政咧讲的小庄头。过来中这个第三句，咱有真值得研究讲后人万里甲通宵，念这个4句人，咱敢若学的一句讲后人毋通读做后梁，安尼就假值啦。各地方名爱照人庄头具体的读法，若军功了，南投一位，台中一位，这拢真艺术。这条歌，国政要继续招你探讨甲研究。